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1月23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46篇，创世纪第45章25节到46章的第7节，使徒行传第5章33节到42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受逼迫。没有人喜欢受苦，但受苦一定是不好的吗？或者我们要问说，我们有可能逃避苦难吗？当然不可能。但是基督徒的态度应当是要如何呢？圣经福音书记载了耶稣基督在的教导，他在登山宝训里面呢，马太福音5章11节到12节，他这样提到了：当别人因为你们跟从我而侮辱你们、迫害你们，说各样的坏话毁谤你们，那你们就有福了，要欢喜快乐，因为在天上将有丰富的奖赏为你们保存着。从前的先知也受同样的迫害，被人迫害。耶稣基督他的教导，好像受苦是蒙福必经的过程，是得福的一个基础。这样的一个论点，大概打翻了我们一般人对于苦难跟蒙福的概念了。但这却是基督信仰非常重要的一个基础，也造就了人正向积极的人生态度。雅各的儿子约瑟是一个苦难的人物，但却因为他全然的依靠上帝，坦然的接受他的苦难，他坚定的相信那是上帝安排的。因此即便在苦难当中，他仍然蒙福。他不但自己蒙福，更因为上帝的安排，让他成为他们全家的拯救者，更成为了当代邻近各国的祝福。圣经创世纪45章25节到28节记载雅各听闻约瑟还活着的事情。经文说，他们离开埃及，回到迦南地他们的父亲那里。他们告诉父亲说，约瑟还活着，并且做了埃及的首相。雅各就目瞪口呆，不敢相信他们的话。但是他一从他们听见约瑟要转告他的话，并且看到约瑟派来接他到埃及去的车辆，就不再惊讶。他说：够了，我儿约瑟还活着，趁我还没死以前，我一定要去看他。创世纪46章第1节到第7节记载了雅各全家迁徙到埃及躲避饥荒避难的事。因为饥荒的苦难，让雅各的儿子们有机会到埃及去求援，因而能够与他们的弟弟约瑟再一次的见面，并且得到埃及法老王的邀请，全家能够迁移到埃及去居住。创世纪46章的经文标题说，雅各带着家眷到埃及。雅各收拾他所有的财物，来到别是巴。
他在那里向父亲以撒的上帝献祭。当夜在异象中，上帝对他说话，上帝呼叫他雅各，雅各。他回答：是，我在这里。上帝说：我是上帝，是你父亲的上帝，不要怕，到埃及去。我要使你的后代在那里成为大国。我要亲自和你到埃及去，并且亲自带你的后代回到这块土地来。你死的时候，约瑟会在你身边为你送终。雅各从别是巴出发，他的儿子们让父亲、孩子们、妻子都坐在埃及王派来的车上。他们携带在迦南的牲畜和财物到埃及去。雅各领着所有的子孙到埃及去，包括儿子、孙子、女儿和孙女。耶稣基督很早就跟门徒们打了强心剂，让他们知道将来可能会遇到逼迫，他们必须随时受苦的，有这样的预备性。然而在今天的经文记载使徒行传里面，耶稣基督的门徒虽然已经有预备要去接受压迫，可是因为他们得到上帝的保守而得到的释放。对于已经要受苦受难的门徒而言，他们认为这样是更是蒙福的。使徒行传的第5章33节到42节记载了当时候的情景。经文说，议会的议员听见了这话，非常的恼怒，决定杀害使徒们。可是他们中间有一个法利赛人，名叫加马列，是一向受人敬重的法律教师。他在议会中站了起来，吩咐人把使徒们带出去，然后向议员发言：以色列同胞们，你们处理这些人的事必须谨慎。前些时候杜达起来，自吹自擂，约有400人